刚刚过去的2017年，我们的记者奔赴了国内众多的新闻现场，记录下了令人刻骨铭心的新闻事件。新年伊始，我们再次回到昔日的新闻现场，这承前启后的回望，是为了在新的一年整装待发。重返现场的第一站，让我们再回到中国共产党人梦开始的地方——中共一大会址，重温建党初心，传承红色精神。各岗位准备好了吗？好了，现在开馆。早上9点，中共一大会址纪念馆门口排着长队的参观者们鱼贯而入。作为党的诞生地，19大闭幕后，一大会址纪念馆迎来了一波持续的客流高峰。3个月来，日均客流高达4500到5500人次，最高峰时每天超过了7200人次，远超场馆3500人次的日均饱和接待量。每天的话，达到要上万，去引导他们取票进行安检，有序地进行一个参观，最起码有2卷以上的一个润喉糖。在讲解员休息室里，来自武警上海总队的徐少南正在整理军装，佩戴耳麦，如同过去5年每场讲解前一样，徐少南默背解说词，在做着最后的准备。不过今天不同的是，这将是他退伍前的最后一场讲解。因为退伍了嘛，然后以后也没有机会来到这里进行义务讲解了，所以，把最后一次献给了大家，谢谢。作为一名志愿讲解员，徐少南已经累计为7万多名参观者进行了200多场义务讲解。尽管随身携带的讲解稿快翻烂了，但他还会时不时补充一些新的资料和小故事。徐少南说，作为一名共产党员，自己也常常被前辈这些英雄事迹所感动。我觉得在这里我是在就是传播我们党的声音，讲好党的故事，是在为我们以前，为我们新中国，为我们共产党奋斗过的那些人，所以我觉得我应该用自己的心去感染每一个观众。一大会址纪念馆与徐少南所在的十中队结缘于1999年5月，当时刚刚扩建完的纪念馆面临讲解员不足的困难，十中队官兵得知后便主动请缨，从此这支红肩章义务讲解队的身影便活跃在了一大会址，至今已经有64名官兵义务接续。从自己作为一个新兵，在老同志的帮带下，以及每天的背稿子当中，自己也慢慢了解到这中国共产党发展壮大的不易。我认为这项任务十分光荣，也十分神圣。兴业路76号地处上海最繁华的商圈之一，更是中国共产党的诞生地。1921年7月23号，13名中共代表和2名共产国际的代表在这里围绕中国革命的前途展开了热烈的激辩。当时谁也不曾想到，就是这样一栋石库门的老建筑，竟然见证了一场开天辟地的建党伟业。如今走在这里，每天都是游人如织，无数共产党员在这里寻找初心。但是鲜为人知的是，当年找寻和修复一大会址的工作曾经经历了一波三折。当年围绕一大会议到底是在望之路108号楼上，还是在106号楼下召开的，各方举棋不定。陈佩存是当年参与复原一大会址并仍唯一健在的老人，如今他已是90岁高龄。董老就说了，我们开会在楼下，不在楼上。他说我们当时都是知识分子，还有外国人，楼上是人家女眷住的地方，我们怎么好到楼上人家房间里面去开会呢？经过多次考证，望志路106号，也就是现在的兴业路76号，确系一大会址。为了尊重历史，陈佩存老人回忆说，馆内的麻梨木的长桌和圆凳，以及粉红色的荷叶边花瓶，曾特意请了老工匠按照原貌来做，修旧如旧。家具也从50年代式样还原到了20年代。1961年，经国务院确认，纪念馆成为首批全国重点文物保护单位。革命史迹的恢复是一个非常严肃的工作，一定要按照它的原样恢复原状，以求其真，使人们在参观的时候有身临其境，能够看到当年的样子。如今走进这座998平方米的展厅，游客们可以通过陈列的278件珍贵文物，重温中国共产党一路走来的艰苦卓绝和波澜壮阔。
这些文物中既有属于基本陈列的《共产党宣言》《资政新篇》等一批国家一级文物，也有临时展厅中展出的早期共产党员的革命英雄事迹。这封书信是革命烈士周奋在牺牲之前给妻子寄出的最后一封家书。在刑场上高呼共产党万岁的铮铮男儿，在给妻子的信中却充满了柔情和牵挂。他前面写着跟我妈妈说你身体好吗，后面一句小猛如何。那时候我就有3个月，爸爸在信里面念念不忘的在关心着我，每当看到这封信的话就好像看到了父亲。父亲牺牲后，周继奋回忆，他的母亲除了将父亲的抚恤金全部捐出外，还特意把他的名字改为了周继奋。母亲希望他继承父亲的革命事业。如今每隔2-3个月，70多岁的周继奋仍然会穿越大半个上海来到一大会址参观。他们以自己的生命，以自己的点点滴滴，为了什么？全心全意为了人民，为了人民的解放，为了人民的幸福。所以现在的党性强不强，我们要以我们的老一辈的共产党人的形象来作为镜子来照一照，不能忘记啊。对党忠诚，积极工作，积极工作。在每天纷至沓来的参观者中，既有从全国各地赶来重温入党誓词的党员，也有来自五湖四海的外国游客。据官方统计，去年一年参观的外宾首次突破了10,000人。未来纪念馆还计划借助互联网加的理念，将红色精神传播到更多的国家，把我们的展程走出去啊，搞全球巡展。我们要理直气壮的在全世界与中国革命有关的一些城市来讲好中国共产党人自觉肩负起民族复兴伟大使命的这么一个经典的故事，让全世界来了解中国，了解中国共产党。除了一大会址，上海这座东方时尚之都处处流淌着红色基因。可考证的革命遗址有657处，其中与党直接有关的革命遗址达456处。不断注入创新元素，这些红色地标也期待更多年轻人的走入，激发出新时代的共鸣。那个桌上啊的茶杯盖儿，我们特地把它打开了。当戴上 AR 眼镜，观众的体验就会发现，这个茶杯当中的茶香还在腾腾的升起，仿佛观众能够回到当年仍然有余温的会场。95年前的这段历史仍然是有温度的，是可触摸的。从遗址的修缮到红色品牌的再造重塑，今天的上海正在推进党的诞生地工程。计划整合一批红色史迹，打造一系列红色品牌，不仅要让这些红色遗迹家喻户晓，更成为上海这座城市的自豪和骄傲。温初心，知来历，真动力再出发。我们保护、开发、利用好这些红色遗址，就是为了让一代一代的年轻人走进这些红色地标，重温党的奋斗历史，感悟老一辈革命家的精神风范，从中汲取力量，走好新时代的长征路。